譚松韻、王安宇將合作新劇《狂流》12月開機，王安宇也是好起來了，居然要演徐紀周導演的新劇了。《狂流》暫定12月初開機，女主譚松韻，劇情和人設很世代感，就是說首次合作的俊男美女，這是要擦出啥樣的火花啊？狂飆導演徐紀周新作《狂流》12月開機，王安宇演繹服裝檔口起家的創業大佬，譚松韻突破甜妹形象智斗商場，劇情跨越90年代至當下，展現小人物逆襲、外資打壓與人性博弈，真實熱血堪比狂飆。狂飆之後，終於等來了徐紀周的新活兒。30集現實創業大劇《狂流》暫定12月開機，還是他親自編劇導演，王安宇搭檔譚松韻，這配置光想想就忍不住搓手，妥妥的爆款預定。誰還沒被狂飆的驚海風雲拿捏過？徐紀周最會拍時代裡的人情冷暖，20年時間跨度的群像戲拍得驚心動魄。這次《狂流》聚焦創業智斗，肯定少不了小人物逆襲的熱血，還有商場上的爾虞我詐，精彩度絕對拉滿。男主王安宇自帶少年義氣，這次演從服裝檔口起家的關少傑，一路闖過陷害、貪腐危機，還要跟外資掰手腕。他之前演職場劇就夠帶感，這次挑大梁演創業大佬，從青澀到沉穩的轉變，想想就有看頭。譚松韻可太讓人驚喜了，擺脫甜妹標籤，這次大概率演幹練職場人，就像他之前說的，遇到不公敢強硬維權，有原則有底線。跟王安宇搭檔搞事業，智斗環節肯定火花四濺，倆人的對手戲絕對值得蹲。劇情那叫一個跌宕起伏，關少傑從貧寒小子起步，遭陷害轉做汽車銷售救場，後來企業陷專利戰，遇間諜算計，還跟移植方逸林因理念反目，最後又攜手破局，光這情節轉折就夠抓心。徐紀周拍現實題材從不懸浮，狂飆裡的腸粉、豬腳面都藏着人情世故，這次狂流聚焦90年代到當下的創業潮，服裝檔口、汽車行業、新能源賽道，每段故事都貼近平凡人的奮鬥，容易共情。30集的體量太夠用了，既能把創業路上的坑坑洼洼拍透，又能細膩刻畫人物成長，就像狂飆那樣，每個角色都有血有肉，不是非黑即白。這種複雜的人性博弈，才是最讓人上頭的點。商場智斗可比單純談戀愛帶勁多了，外資打壓、內部貪腐、理念衝突，還有臥底反水的戲碼，沒有金手指開道，全靠腦子和韌勁闖關。這種真實的創業打拼，能戳中很多奮鬥中的普通人。譚松韻和王安宇的組合太新鮮了，一個自帶韌勁，一個氣場十足，倆人演商場上的夥伴或對手，既有智斗的張力，又可能有並肩作戰的熱血。這種強強聯合的配置，觀眾就愛看這口。時代狂流裡，奮鬥才是真底色。徐紀周的狂流不僅有商場博弈的爽感，更有小人物逆襲的力量。12月開機後就坐等播出，相信這部戲能像狂飆一樣，讓我們看到奮鬥的熱血與生活的真實。狂飆姊妹篇《狂流》未播先炸，張頌文、王安宇演繹叔侄雙男主。先給不明所以的朋友捋捋核心信息，《狂流》可不是隨便蹭熱度的姊妹篇，而是徐紀周親自操盤的現實題材力作，定位是民族汽車工業史詩。光聽這名號就知道野心不小，要對標大江大河的宏大敘事，把90年代燃油車時代到現在新能源崛起的30年變遷全裝進去。更狠的是劇本背景還是廣東省重點扶持項目，30集體量預定央視黃金檔，這配置說是王炸一點不誇張。消息傳開後，譚松韻粉絲對於譚松韻出演女主給一部雙男主劇當點綴不滿意，但是據知情人士爆料，譚松韻其實是友情客串，戲份比較少，也不是主線角色。
他來參演純粹是報恩，畢竟之前跟徐紀周合作過仙俠劇《逍遙》，當時兩人合作的相當愉快，這次算是幫老熟人撐場面。至於真正的核心，是張頌文和王安宇的叔侄雙男主組合，這對首次搭檔的老少配才是全劇的靈魂所在。張頌文這次的角色關少傑，光看設定就知道是為他量身定做的。從服裝檔口白手起家，一路闖到汽車行業大佬，30年裡要經歷企業貪腐、外資專利戰、跟晚輩的理念衝突，人物弧光比《狂飆》裡的高啟強還複雜。雖說網傳他又是二番，被網友戲稱托舉賽道第一人，但懂行的都知道，這種時間跨度大、內心戲足的角色，才是演技派最愛的香饽饽，表演空間壓根不用愁。而且張頌文最近狀態正佳，與辛芷蕾主演的電影《日掛中天》雖說票房有點慘淡，但張頌文的演技卻獲得了一水兒的好評。還有由他主演的電影《我最特別的朋友》，定檔12月5日，他飾演的街道俠老鄭提前收穫一波首映好評，這演技儲備演關少傑簡直穩了。相比之下，王安宇的壓力可就大多了。他飾演的方逸林是關少傑的移植，角色軌跡堪稱過山車，從混飛車黨的叛逆少年，到被舅舅拉回正途成為反腐骨幹，最後逆襲成商業精英，30年的成長蛻變裡全是戲。更要命的是，他的直接跟張頌文對戲，還要駕馭從青澀到成熟的年齡跨度，這對之前靠校園男神標籤出圈的他來說，是轉型實力派的關鍵一役。雖然有網友質疑他是資源咖，但小巷人家裡的表現已經讓不少人改觀，破碎感演技獲認可，加上正在錄製《大偵探111斬》的熱度，這次要是能接住張頌文的戲，絕對能實現口碑飛升。劇情方面，徐紀周把《狂飆》的敘事功力全用上了，全劇分3個階段。90年代創業期講關少傑轉型汽車銷售舊企業，順便把跑偏的移植拉回正途。10年後反腐危機，企業被貪腐和外資攪得雞犬不寧，方逸林臨危受命回來查內鬼。到了新能源時代，叔侄倆又因為發展理念反目，最後的聯手對抗外資間諜才能保住企業。這種個人成長嵌進時代洪流的寫法，跟《狂飆》李安心與高啟強的命運糾纏異曲同工，而且汽車工業這個視角特別新穎，從燃油車到新能源的變遷，正好戳中中國製造的時代共鳴點。不過這劇能不能複製《狂飆》的成功，還真不好說。優勢確實明顯，徐紀周對現實題材的掌控力有目共睹，《狂飆》裡那些源於真實案例的細節打磨，這次肯定會用到汽車行業的描寫裡。民族產業崛起的主題自帶情感張力，很容易引發觀眾共鳴。但風險也擺在那，商戰劇很容易陷入開會吵架的套路，要是節奏沒把控好，就容易變枯燥。更關鍵的是王安宇的演技穩定性，畢竟跟張頌文這種戲骨搭戲，稍微接不住就會被秒成背景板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劇組選在佛山開機也藏着巧思。作為製造業重鎮，佛山的工業氛圍跟劇情裡的汽車產業完美契合，就像當年《狂飆》選江門拍舊廠街一樣，細節真實才能讓觀眾帶入。目前劇組計劃12月開機，王安宇錄完《大偵探111》首案就會進組，張頌文也會在電影上映後無縫銜接，陣容磨合的時間應該很充足。不過，雖然網傳信息說的有鼻子有眼，但項目還沒正式官宣，譚松韻客串、番位安排這些都可能有變動。但是不管怎麼說，徐紀周加張頌文加汽車工業史詩這個組合，商戰加反腐加民族產業崛起3大要素集合，就已經足夠讓劇迷期待了。畢竟《狂飆》已經證明，認真打磨的現實題材永遠有市場。只要狂流能守住真實2字，說不定真能成為下一個爆款。現在就盼着官方趕緊官宣，
讓我們看看這對叔侄雙男主到底能擦出什麼火花。